2012基隆航海节盛大启航，7月11号到13号在海洋广场有海洋歌曲演唱、儿童歌舞剧等。7月14号在基隆港东3号码头有热情的基隆海洋音乐季，邀请到了徐佳莹、李圣杰、殷正阳等歌手，欢迎民众一起来体验基隆航海节。